今天到顺平火车站接一个广东的宝妈，然后接错人了，太搞笑了，不但接错人，还漏接一个，这是广东的宝妈。你看背后还有一个帅哥，也是到咱们家来搞炒货的，然后漏接了，尬不尬？这是讲广东的个姐姐回去以后，把这个四川的帅哥给漏了。这个是那个湖北的，这个是湖南的。今天在火车站搞得太尴尬了，不但接触了大姐，不但接触了广东的大姐，还漏接了四川的帅哥。这个是河南那个平顶山的，小红是湖南的。咱家的炒货都得是现炒现卖的，然后看是看不会的，要亲自上手炒制才行。看和上手是两码事。那个看似简单，然后就包括捞栗子看的可清楚了，然后捞都捞不出来的也大有人在。咱那栗子是炒的软糯香甜，这黄色的锅炒的是核桃、南瓜汁儿啥的都可以现炒现卖。这个大哥太搞笑了。然后来的时候竟然见着他，然后没有识别出来，还给他忘火车站了。还好是个男人，要是个女的不得坐着哭呀。和咱那高的温度，在坐地上哭一包子。漏接火车站了。估计大哥学会回家开炒货店的时候，一辈子不会忘掉我，然后把他忘在火车站了。太搞笑了。我这人就是粗心大意，老干这些事儿，然后就是看个字不认识，我也会念半拉字，就这样那个《还珠格格》里边小燕子。